正是对一个人的影响有多大。博主说霍建华帅到让人忽略他叫建华，他不说我还真没意识到他叫建华，是和王建国同款名字的建华。还有人说主要是因为他姓霍，如果姓别的就不好听了，比如张建华、牛建华、马建华。如果钟汉良叫王汉良，乔振宇叫张振宇，霍建华叫李建华，严宽叫刘宽，天涯四美变天涯四土，瞬间觉得人就不帅了。